今天来扯水嘴儿，你看水嘴儿就挂粗。哎呦，这个揪不动哦。哎呀，哎。哪个？走了，这装的下不啦？扯这啥？装，要查的话装多少？这扯绳子的快乐就是扯得到。这样那个插起才背得下，背不下呀。哎呀！这好怕呀！哎呀，你咋就逮狼子啊？嘿，扯得到呀！我逮狼子咋背得回来了？这嘿，背不打没得破着了。哎呀，气都气了。哦，哎呀，哎，有阿姨到。你把饭煮好没了吗？饭煮好了，去了。我晓得你们要回来了，我把饭煮起的。我做的酸汤煮的豆腐。啊，现在饭来学。哎呀，我来拿个萝卜干去，这两天吃萝卜干，吃红豆腐才安逸。对。红豆腐和萝卜干，这个河桥胖萝卜干，吃起安逸。好了，对了。再来个红豆腐，这个红豆腐安逸，落得很落啊，看，落的萝卜头。这萝卜干我尝看。干菜吃，你二外婆在屋里煮的饭。可以了，我一个人在这儿行了。是啊，我他今天在屋里把饭给我煮好了。午餐一趟，你们要扯绳子也是活路的嘛？你晓得我回来煮饭不行嘎？我晓得你回来煮饭。嘿嘿。我也晓得你要煮饭了。家有一老如一宝啊！是啊，真的，你二外婆有时候在屋里，我都不是操那些心。嘎嘣脆。好吃哈。这红豆腐也好吃。这热天家嘛，我觉得就是要吃这些萝卜干、红豆腐。这下饭就应该很安逸。热天家吃肉不行。我挑来了不？炒糊小馍馍。我吃干。我昨天带你大姑那去这样炸的。哦。还没炸完没了？炸完了。哎，好吃。那个是桑叶。桑叶也可以炸。慢点吃，你妈的。我学绳子去了，我还有弄个绳子要学。还有啥？啊。好麻烦。呀，回来，你吃了饭又来学呀，这还倒不出来哟，抽出来。今天我扯的这绳子巴适得很啊，老的不要直接。老的不要，那你就叫我娃儿嘞，要在屋扯绳子，要吃脚骨。这扯起有收获，这安逸不啦？安逸，多情安逸，我觉得安逸。我们也只是老了，我们那些年轻，跟你一样，说跑就往跑，说往哪走就往哪走。所以我愿意在屋里扯绳子啦，和妈娃子去亲我娃儿。扯绳子，我们来扯绳子，这个走路啊，你们今年还有车有摩托了。这个条件有啦，他统车的啊，那些路哪怕一个毛路沟沟儿嘛，摩托车去得到。你说的你妈那去？你妈身体如何了？他嘛是那个样子。他吃饭吃就如何了？他吃饭一顿还要吃1碗2多耶。他吃水果那些行不咯？水果嘛，就是那话没得哪个在我们在过来卖。那给妈打电话叫他给他买个。给妈娃子买个回来。你咋弄想得到哟？
那就听见里头的这个了。要得，我还给马子打个电话，给他带个水果回来。哎，把那些茶果的，是可以给他买个带个回来。你要查子了吗？我也和马子买个回来喽。我不吃啥子了，我原来有。你还吃碗的糕不喽？完了个也有。把姐端来了，端起倒在那正那个锅里头嘛。哦，锅里头。我去倒到里头，又拿筛子来削。那这个先你先丢，我想打这个过去。这还要削2筛子哦。丢在这个锅里头，哈儿来烫。这个水子脆家伙，不小心就整断了。就把它削完一起来煮。